家中洗衣机发霉发臭，专业清洗让它焕然一新。你是否发现家中的洗衣机洗完衣服后，衣物仍然带有一股异味，甚至洗衣机内部发霉排水口附近开始散发臭味？这些问题其实非常普遍，因为洗衣机长期处于潮湿环境，加上残留的洗衣精、污垢和细菌，容易导致霉菌滋生，影响衣物洁净度，甚至危害家人健康。今天我们就来深入探讨洗衣机发霉发臭的原因，以及如何透过专业清洗来解决这些问题，让你的洗衣机焕然一新。洗衣机为什么会发霉发臭？洗衣机在清洗衣物的同时，也会累积大量的残留物，这些残留物会促成霉菌与细菌的滋生，导致异味与污垢的堆积。以下是几个主要原因。潮湿环境，洗衣机内部潮湿，特别是在未完全前皂的情况下，细菌和霉菌容易滋生。洗衣精、柔软精残留、清洁剂残留会与衣物上的皮脂、灰尘结合，形成污垢，影响洗衣机的清洁度。洗衣机内槽难以清洁，传统的清洗方式无法彻底清洁。洗衣机内部，特别是内槽、排水口等位置，长时间未清洗，如果洗衣机长期未清洁，污垢与霉菌会堆积，使洗衣机内部变成一个细菌温床。洗衣机发霉发臭的影响，如果不及时清洁发霉与异味问题，将带来以下影响：衣物异味，衣服洗完后仍带有霉味，甚至有一股难闻的臭味。皮肤过敏与刺激，霉菌与细菌可能转移到衣物上，导致皮肤敏感或过敏，降低洗衣机寿命。长期积累的污垢会影响洗衣机运作，甚至造成零件损坏。细菌交叉感染，洗衣机内的病菌可能污染衣物，影响家人健康。如何解决洗衣机发霉发臭问题？一定期清洁洗衣机，一般建议每3到6个月进行一次深层清洁，以确保洗衣机内部前净无菌。特别是如果家中有婴幼儿、过敏体质者，更应该缩短清洁周期，让洗衣机保持前皂。每次洗衣后，应打开洗衣机门，让内部晾前，排水管定期检查，确保水流顺畅，避免积水导致霉菌滋生。使用完毕后，用前布擦拭内部，特别是密封圈等容易藏水的位置，避免过量使用洗衣精。许多人认为洗衣精用的越多，衣服会洗得更前净，但其实过量的洗衣精反而会残留在洗衣机内部，长期下来容易产生污垢和异味。定期使用专业清洁剂，市面上有一些专门的洗衣机清洁剂，可以帮助分解内部污垢与霉菌，但需要注意，这些清洁剂只能处理表面污垢，无法深入内槽进行彻底清洁。为什么选择专业清洗？虽然市面上有许多洗衣机清洁剂，但它们的清洁效果有限，无法真正去除内槽的污垢与细菌，而专业洗衣机清洁服务能够彻底拆解洗衣机，清洁每个死角，确保洗衣机真正前净。专业清洗的优势：深层拆洗，彻底去除霉菌与污垢；高温杀菌，确保无菌环境；清洁排水管与出水口，解决异味问题；检查洗衣机状况，延长使用寿命。多久需要专业清洗一次？建议每6个月进行一次专业清洁，但如果家中有以下情况，则建议每3个月清洁一次。经常洗较脏的衣物，如工作服、运动服；住家环境较潮湿，容易滋生霉菌；洗完衣服后，衣物仍有异味或发霉；家中有婴幼儿或皮肤敏感者。如何预约专业洗衣机清洁服务？现在就该行动，让你的洗衣机恢复如新。预约流程简单，联络专业清洁公司，提供洗衣机型号与使用状况，安排到府服务时间，师傅会准时上门清洁。专业拆洗，彻底清除霉菌与异味。清洁后测试，确保洗衣机正常运，不要让发霉的洗衣机影响家人健康。如果你的洗衣机已经出现霉味或异味，那就代表内部藏有大量污垢与细菌。定期清洁是确保衣物真正前净的关键，而专业洗衣机清洁则是最有效的解决方案。不要等到问题变得严重才处理，现在就预约专业洗衣机清洗服务。